弟兄姐妹平安，欢迎来到恩典梅的晨修。今天开始，我们将一起查考帖撒罗尼迦后书，愿您从神的话语当中得到帮助。不知道你有没有听过这首儿歌，阿们那间一棵葡萄树，阿嫩阿嫩绿的刚发芽，蜗牛背着那重重的壳呀，一步一步地往上爬。在树上呢，有两只黄鹂鸟，看到蜗牛的举动呢，就哈哈的在笑，他说，葡萄成熟还早得很呢，你现在上来干什么呢？那蜗牛呢，并没有停下他的步伐，他边爬边说，你啊，不要笑，等我爬到了之后呢，就成熟了。虽然目前还没有看到任何的结果，但为什么蜗牛能够如此的确信？因为他看到黄鹂鸟所看不到的。相信2020年对很多人来说是一个很艰难的日子，然后在疫情 的苦难当中呢，我们看到有多少人陷入了忧虑、失望、痛苦、惧怕、迷失、情绪崩溃，甚至更严重的呢，就是选择了死亡的道路。弟兄姐妹，你会不会觉得很无奈？其实如果没有这疫情，在我们的生活当中也常充满着许多的困难，承受着巨大的压力。那在逆境和低谷里面，我们要怎样活出得胜的生活呢？很重要的一件事就是我们需要有盼望。让我们一起来看帖撒罗尼迦后书的一章三到四节。弟兄们，我们该为你们常常感谢神，这本是合宜的，因为你们的信心格外增长，并且你们众人彼此相爱的心也都充足，甚至我们在神各教会里为你们夸口，都因你们在所受的一切逼迫患难中仍旧存忍耐和信心。从这段经文的当中，我们看到帖撒罗尼迦教会在艰难的环境当中呢，他们反而看见了忍耐，看见的是信心。那为什么在面对一切逼迫患难的时候，他们仍然可以长存忍耐？因为他们确信耶稣基督将要再回来，他们看到永恒的盼望，也因着对上帝的信心，他们就坚持忍耐到底。他们这样的态度在患难的里面呢，反而做了美好的见证。曾经有位老人家在面对朋友一个个离世的时候，心中日益消沉，那加上他每一天看到窗外一棵老树，那树叶一片片的枯干，然后堕落在地上，他想他的生命也是如此，可能再不久这个就要结束了。那这位老人家因着这个意志消沉，心中毫无盼望，以致久病不愈。他的医生觉得他的病情不应该如此的严重才对，他可能受到窗外那棵树的影响而加重了他的病情，所以就告诉这位老人家的家人，并且设法来帮助他。那有一天早上，这位老人家起来的时候，发现窗外那棵老树的树叶已经剩下最后一片了，那他的意志更消沉，心想大概他的生命也要结束了。那但在这个树叶却隔了好几天都没有掉落，到了第三天，他发现这棵枯叶呢旁边竟然长出了小小的嫩芽，那他惊奇这棵老树仍然具有生命力，于是他的观念就开始转变，意志不再消沉，病情也逐渐好转。后来才发现原来是他的家人的杰作，为的就是让这老人家产生积极有盼望的心来转移他的病情。那这故事告诉我们，一个人心中有盼望，能使生命更有朝气、更健康。同样的，在信仰上，如果有活泼盼望的人，他的信心呢就会更坚定，他的人生观念呢更积极，他的生活呢也更充满喜乐。所以，当我们在经历患难的时候，如果我们对我们所信的上帝有足够的认识，那知道我们的神大有能力掌管一切，在各样的环境的当中他依然坐着为王，而且我们有这永恒的价值观，看到前面的荣耀，那将来的盼望，我们就能够忍耐并且坚定不移的向前。你相信神掌管你的人生，掌管你一切的挑战吗？让我们来到他的面前来依靠他，我们一起来祷告。亲爱的天父，我们感谢赞美你，我们知道在患难当中我们仍然可以欢喜快乐，因为借着耶稣基督的复活，我们知道在你里面我们有活泼的盼望。主啊，求你帮助我们，在我们的生活当中，无论面对怎样的挑战或困难，让我们不要只看到我们的环境，因为我们知道这一切只是一个过程，让我们转眼仰望你，定睛永恒，赐我们信心和力量奔跑这天路。
我们感恩祷告奉耶稣得胜的名祈求，阿们。愿上帝的话语成为我们的提醒与安慰，也鼓励您下载我们的 灵修文件，然后透过 4F 呢继续的默想今天的经文。愿上帝赐福大家，再见。